我超怕，我也超怕。我真的超怕。我一定跑掉的，我就叫我们阿慧来抓蟑螂，然后呢，我告诉他说蟑螂也是一个生命，你不能把它杀死。你可以把它丢。我把它丢。但是通常我们会打死蟑螂嘛，会把它捏死啊什么啦，很恐怖，所以这样子不可以的。所以他很用心，他用卫生纸把那个蟑螂抓起来。绝对没有让他死，就把他放出去玩。我觉得有点瞎哎，宝妈，你会跟他们语言不通吗？我其实用人不是我在用，是阿宝的爷爷奶奶在用。那你知道奶奶其实一直都不会讲国语，她就讲广东话。那爷爷还好，他会懂一些英文。那你知道菲律宾有时候来的菲律宾佣人，他未必英文 OK 的，因为他在很乡下的地方。几乎每一个都会啊，没有他在很乡下的地方。腔调不懂，听不懂。我们听不懂。然后你会发现，其实永远都会出问题的是刚开始一定会永远就是会吵架。为什么会吵架？是因为你知道广东话讲出来，他以为他在骂他，你知道吗？对。比方说 Linda 拿个碗来啊，怎么样？啊？Linda 拿个碗来。什么？拿个碗来。对。但是呢，他就拿筷子，你知道吗？他真的不会听，不是像我们这样子，因为我们国语。 广东话后者客家话是有类似台语，他真的不会听，你知道吗？然后老人家一急就会大声，广东话大声就更太吵架，对，你知道吗？那他刚才他会害怕，就他是怕，因为他来一个人生这么陌生的一个地方，他是不是很害怕？然后不知道该怎么办，筷子也不对，碗也不对，盘子也不对，然后到底要什么？然后又插在那边傻眼了，你知道吗？那我们家是还好，就是爷爷会跳出来讲，用一点点的英文跟他沟通。那刚开始他一定会哭，因为他觉得。 因为我们家这个佣人呢，现在对我们曾家来说，我们把它当成恩人了哈。恩人，我应该请过20年以上的佣人，我从来没有见过一个佣人像我们家现在这个 Linda 这么厉害，来了一年不到一年多，国语、广东话。 下下降，我们两个老人家是经常要跑荣总的，你知道吗？他认路哦，因为奶奶不会讲国语，他不会讲左转，可是姚军呢？左军呢？计程车司机谁跟你听左军姚军呢？我们家那琳达真的很厉害，左转，前面要右转，就是他非常非常的用心。那其实刚开始我们一定会有出问题，那只好找中介公司来，因为我们没有办法跟他做这样子的所谓的沟通，因为到后来。 因为他只照顾老人家，我们都不在家，你知道吗？那老人家会觉得说，我不要了，你不要，你给我换一个。我们台湾没有说你要换就换的，要换可能要等6个月，等1年，我们怎么办呢？这两个老人家，然后到后来，我觉得是适应。我们还请过一个印尼佣来了3天就偷跑了，3天哦，我们家都发生过，他就是有预谋来，就想说，你会想说怎么他怎么会跑呢？而且跑。 你找他老公有没有？没有，他你知道吗？他来的第一天、第二天就陪奶奶去医院，医院就有一些人是专门呢塞电话，他引诱你偷跑，变成非法的，你知道吗？他认为，因为其实通常外佣来台湾的第一年都赚不到钱，他们领不到钱，被两边的中介全部都分光，他们很苦，你知道吗？那你他来的第三天，早上5点。 然后就不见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其实我们都没有发现他不见哦，是到了10点钟那天还刮台风哦，警察来按门铃，他说：“请问这个佣人是你们家的吗？”我们真的是吓一跳啊，因为他怎样呢？他约错地方了，他就拖着行李从民生东路走到南京西路，哇，这么难走，下他刮台风，他站在屋檐下就拖这个行李。那你知道我们台湾人看到这个有点怪怪的，他应该是外劳，就打电话报警。 就跟警察说，哎，刮那么大的风，他就站在屋檐下一直在淋雨，他不晓得该怎么办，你知道吗？警察就带他回来了。那我就跟他讲说，我说你是不是不太能够适应跟老人家的沟通？我觉得会不会是因为这样子，而且你要跑，结果他就也没有回答我怎么样。结果回来了3天，他还是跑，他已经准备要走，他就是想说非法的会赚比较多，我赚比较多，真的被抽那么多。然后我们很惨，我们一年之后才找到他，在台大医院。 警察才抓到他，所以那一年我们都没有办法请佣人，对你偷跑人就没办法再。我们没有资格请佣人，扣打被hold住啊。所以那一年我们真的很惨，真的。然后你找到的话，他要遣送他回去，你要帮他付机票。对，没错。爷爷奶奶这个我选的，我爸爸妈妈家这也我选的。然后呢，爷爷奶奶这个呢，真的是好到你知道吗？到。
到明年四月，他已经满三年了。我们全家哦，就是很衷心的，包括阿宝跟他说，琳达你一定要再回来。然后我们真的希望你能够再回来照顾我们这两个老人家，因为我们这两个老人家已经没有他已经不行了。觉得我运气还蛮好的，也遇到一个很好的。只是一开始蛮好笑的，是因为我以为他不会讲中文。我就是跟他讲英文，我英文又烂，我还用笔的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他就是不敢笑的。他有没有听到我跟我先生吵的？不猛罚钱哦。啊，对啊，跟你先生吵架，吵架，然后我就心情很不好，然后我大概晚上的时候就跟姐姐约好要去吃饭。那我就跟我姐姐就喝啤酒啊，喝，哎，就喝到我其实已经醉了，我姐姐就叫计程车，就送我回去这样子。可是我到我们家的时候，开门进去的时候，我是后来听我们家阿慧讲，大概一点多快两点，我们阿慧在那客厅等我回去。然后一进家门的时候，我是噔噔用噔噔的跌，都快跌倒了，我们阿慧赶快来赶快擦，赶快把我扶进去房间。然后我一躺下去，我就一直吐一直吐，然后就一直哭一直哭，阿慧啊什么什么，感谢你啊，把我的女儿照顾得这么好，就一直哭啊。然后我讲一讲，我们阿慧也一直哭一直哭，一直掉眼泪，我要吐，他就赶快去拿那个饼烫啊，进来，我以为他用嘴接，对啊，然后他就陪我一直哭一直哭一直哭。然后隔天的时候呢，我还是没有跟我老公讲话嘛，然后他就我先生起来的时候，他就跟我先生讲说，先生，我有错吗？你好烦啊！今天怎么玩？他们超烦的，讲说，先生，你要跟太太讲话呢。我以前在越南的时候，我跟我老公吵架哈，都是男生要先跟女生吵架。你要跟太太讲话，你知道吗？昨天太太回来哦，差一点跌倒，又喝醉了，然后一直哭，一直哭，就这样子。我老公说好好好好，就来跟我讲话，所以我非常感动，他很用心，蛮感动的，真的很用心。然后呢，还有就是他特别会抓蟑螂，这干嘛突然扯到蟑螂啦？这个有点感动，刚说到蟑螂，我好感动。我也超怕，我一定跑掉的。我就叫我们阿慧来抓蟑螂，然后呢，我告诉他说，蟑螂也是一个生命，你不能把它杀死，你可以把它。我们会打死蟑螂嘛，会把它捏死啊什么啦，很恐怖，所以这样子不可以的。所以他很用心，他用卫生纸把那个蟑螂抓起来，绝对没有让它死，就把它放出去外面。我觉得有点瞎哎，蟑螂看到打就对了，你在那边拿卫生纸抓的。它是一个生命，哎，它只是不会讲话。如果你这样打它，你知道它也是会痛。你知道蟑螂有多少吗？数量人口，我也很怕蟑螂，我不想聊蟑螂。我也超怕的，不是？它自然会往生。纠察队，纠察队，赶快出来！出来！我也好怕蟑螂，我不想管，我不想聊蟑螂。会不会抓蜘蛛啊？我们家没有蜘蛛。快点，快点！哎呀，你打它，你打它！他们这样就算，你跟着在里面混，他抓蜘蛛，因为我最怕蜘蛛嘛。是不是可以借两天？那会不会抓老鼠啊？我怕老鼠，他们讲都可以，我不行。你怕老鼠，你养只猫就好了。怕什么鹰啊？